大家好，我是那我们今天非常兴奋要来开箱我手上的徕卡 Q3，但今天的影片流程会有点反过来，我们会先来实际使用它，然后看它的照片，看它的成像，还有使用上的体验啊、相机的反应这些等等心得，还有这些比较细节规格的部分，我们会留到影片的后段。那大家可以看到我现在人是在饭店，那其实我不在台湾，我是在日本东京。那这是非常感谢徕卡台湾，让我有机会使用这台相机那么多天，然后实际出国来体验它，然后看它拍摄的成像怎么样。那我先稍微简单讲一下这次徕卡 Q3 有什么更新。那基本上它的主镜头还是一样，就是焦段28，然后光圈 1.7 的那一颗是 Lumilux。这一颗镜头呢，其实从徕卡第一代用到现在8年之后，那到底升到这一次徕卡 Q3 的6000万画素的感光元件之后，到底它的成像怎么样？我觉得是一个蛮好的机会来考验，因为我们都知道徕卡的镜头它的锐利度还有它的解像力是非常的强。那这一次隔了那么多世代之后，到底它还能达到那个标准？那初步上手了，其实它在后面像它多了这颗自定功能键，那我真的也有使用它，还有它这个萤幕这一次可以向上翻过来，那它的角度是大概现在这个地方，那它向下翻也是大概有这个角度。那我觉得这个就是让你平常在街拍或是你相机可能要举高拍摄的时候，还可以轻易看得到它的取景。那另外呢，他们这次也有推出这个无线充电的套组，可是那个是要结合它的手把，而且那个好像是9月的时候台湾才会正式上市，所以我们今天没有机会测试那个部分。那另外呢，我这个第一天出来感受到非常有感方便的地方，就是这次可以直接用 USB Type-C 的线去充电，所以对我也不用再多带一个电池充电器，那这点我非常喜欢。那另外呢，在我使用那个徕卡 Photo App 的时候，发现徕卡 Q3 这次有支援这个徕卡 Look， 它是有点像是风格档，有几个不同的彩色跟黑白的风格档，可以让你下载还有植入到它的徕卡 Q3 里面。那这部分我们会来做一些些微的测试啊，可我个人通常是比较喜欢一般直出的档案。好，那我觉得实际要来评测相机，当然就是要实际拍摄它，然后看它的照片跟成像。那我们就先来做这个部分，那我们会有非常多的照片跟体验可以跟大家分享。那最后大家可以再来看我的心得。OK， 那我们就出去拍吧。
好，那我们就来讲说我这1周下来真的带出去用旅游，然后长期这样使用下来的体验。那首先第一个先想到这个最大更新的重点，就是这个6000万画素的感光元件。这个东西呢，我觉得在你实际拍出来实际使用上会有什么差别？我觉得它多出来就是一个选择性，它可以让我，比如说我今天不敢离人太近，或我在拍一个景的时候有一些距离上的限制，我事后要去裁切的话，我有这个选择性在，因为它的画素很足够。我今天就算是要取最中间的一个小部分的画面，它还是有非常足够的画素。不管我们今天可能要稍微把它印出来啊，或是把它贴在影片里、社群媒体上面，它的画素都是非常非常足够。那第二点呢，有这个6000万画素，然后再加上这个里面你可以去选取不同的焦段的裁切，这个你可以选择28，然后35、50、75到90。那这样相对起来，如果你今天感光元件画素，比如说像先前的2400万画素啊，或是3、4千万画素，自然它在这样的裁切所保留下来的照片，它的实用性就会更加的高。那但最重要的一点也是真的考验这颗镜头，到底在同一颗镜头连续用了3代，那它的解像力到底够不够？那我觉得大家可以看到它是非常非常的足够，毕竟是一颗徕卡 Summilux 的镜头。那我也真的蛮好奇啦，到底感光元件要升到什么样的程度才能看得出来或感觉得出来说这一颗镜头需要再做一点升级跟调教？所以这个我们可能等到时候到 Q4、Q5 的时候再来验证看看。好，那再另外一个功能就是它这次多了这个徕卡 Look， 有点算是一个你可以事后再加入的风格档。那我自己在一些情况下尝试了之后，我发现它的风格其实是蛮强烈的，在有一些照片上面曝光的地方会比较没有所保留。那我拍摄的方式是我就直接拍 JPEG 直出，我没有再拍 DNG 档。那这种情况下的话，我就不太敢去用那种方式、那种风格来拍，因为我事后要调整的这个宽容度就变少，所以对我而言我还是习惯用标准的。但我觉得这只是一个开始啊，他们可能以后会加入更多的风格档啊，可能像徕卡 M9 的风格档啊，或者说可能未来有可能有名的摄影师他们调出一个自己的风格档可以植入在里面，可能让人家去购买或去下载的话，那我觉得它可玩性也会变大。那再来呢，这一次多出了一颗这个可自定义的按钮，我觉得这一点我非常喜欢啊。徕卡它在可自定义的按钮，它要设定非常简单，你就长按这一颗钮，它就会自动跳出来所有你可以选择的可以自定义的功能，让你去调整。那这个我觉得在设定上非常非常的直觉。我觉得应该说徕卡的相机它的选单都是非常的直觉跟简化，玩过1、2次你就可以非常清楚哪一项功能要去哪里调整。这一点呢，其实跟很多现代相机比较起来，是我非常偏好的一个设定方式。那再来讲到这次可以这个上下调整的 LCD 的萤幕，比如说你要俯拍的时候，你今天要在街拍的时候，你再向下，既然它萤幕可以向上翻，就让你取景的时候更加的方便。然后再搭配我其实设定上都有使用的它这个水平仪，那这个水平仪让我在平常俯拍在这样拍摄的时候，我可以确定说，它是在一个平行的状态。这一点呢，我觉得在拍摄比较广角的镜头的时候，常常你的角度一有一点不水平一歪的话，整个相片呈现出来会非常的明显，那你事后又要再去裁切去调整。那另外向下翻的萤幕，那我在新宿车站的时候，在经过想要拍电车，有一个地方它有栅栏，它是挡得比较高，所以我变成要抬高一点，然后调我相机的角度向下。在那个当下，我就感受到说，有这样萤幕拍摄的方便性。OK， 好，那下一点我们讲到一些我可能希望可以改进的地方。那第一点，我觉得它整体的设计，当然从 Q1 到现在都一样。那这个经典的德国的设计，我也觉得没有什么问题，一直到现在还是非常的好看。所以以整个外形设计、工业设计来讲，外形没有做任何的改变，对我而言其实没有什么差。但是我可能反而希望说，会不会因为科技的进步，有没有可能镜头整体可以缩的稍微再小一点，或者再往里面做一点？那这点当然可能会影响到它整个镜头需要重新设计，成本相对也会向上垫高。那另外呢，我觉得它整体的反应速度，可能我们现在某方面也比较喜欢手机的这个速度，会感觉说，这个在开启相机的时候，它这个等待的时间好像有一点长哦，几秒。那当然可能拍徕卡本来就不是为了要快，本来就是要去享受这个拍摄的当下。OK， 好，那最后我建不建议大家去买这一台？我觉得如果你是现在在看徕卡 Q2 的人，那我觉得这个价格的差距当然不用想，就直接上 Q3，整个增加的功能啊，然后我觉得它的 USB-C 的充电啊，还有它在基本上没有改变任何体积的情况下，然后做出这种可以调角度的萤幕，那真的在实际拍摄街拍上面也真的是有帮助。所以我觉得就不用想，就直接去买 Q3。那如果你是现在有 Q2 的人，是不是要买到 Q3？如果你是真的28对你而言就是蛮广，或者说你可能用这个电子变焦的时候，你发现你比较常拍摄的可能是50焦段啊，或75或35的话，那或许换到 Q3 就有它的意义存在，因为能得到一个更高画素的照片。觉得 Q3 这一次再加上有这个人眼追踪对焦这一些，算是一台综合性功能算很好的一台相机，可能对你家人你也比较好说服，说你要拍小孩
有人眼追踪比较好拍。那同时，你今天想要享受街拍，去让它步调慢下来，带出去，慢慢去享受这个过程的时候，你也可以这样做。然后其实也像我一开始讲啦，这个6000万画素的感光元件就是让你多的选择性，不管是你要做更多的裁切，要更紧密的这个焦段，你都有这个选择性在。好，那这个是我这次使用 Q3 的这个体验。那当然，徕卡的相机我必须讲，每次使用都还是非常的感动，非常的喜欢。拿着它的过程，摸着它的过程，就会常常想要去看它，去摸它，玩玩它，去开机，然后甚至摆在那边，你也会想去帮它拍照。综合不管是整个质感、外观设计、手感，拍出来照片的成像，真的很难让人不去爱上徕卡的相机。好，那今天这个是我使用 Q3 一个星期多的体验。那以我这个先前还是比较长时间都是在拍徕卡 M 的人来讲的话，说真的，我觉得这一台可能是更适合所有大部分人使用的一台徕卡。大家有什么问题啊，或想分享你们对徕卡 Q 的看法，都欢迎大家可以在下面留言。那今天的影片就先到这边，我是苹果爹，我们下次见，拜。